我们说学针灸嘛，针灸都是要3、4年的时间的，2个礼拜那个人就合格了。一些学院的话呢，1个礼拜，让你学会针灸，然后自己能够开店来去帮人家做这个服务，大错特错了，这个东西人命啊！他是抗衰老专家，考取代谢医硕士，并且呢，以推广养生自然疗法，减少以及阻止这个主要慢性健康障碍。然后呢，以富有远见的风格带领团队，以创新来影响新时代的变化和需求。欢迎我们今天的受访人物 Jonathan Chiu 周医师。哎，建峰你好 ，Hello， 大家好。好，周医师，好不好？跟先我们介绍一下，什么叫做自然疗法？很多人都混淆这方面。自然疗法在大众的印象里面的话呢，可能是那些维他命啊、保健品啊、维他命 A。如果真正定义下来的话啦，如果不是开刀和西药的话，那么其他都是属于自然疗法的，比如传统中医啊、传统马来医啊、传统印度医啊。印度就包括那种瑜伽那种啊，是的 ，Ayurveda。哦 ，Ayurveda， 对 ，Ayurveda。然后 ，of course， 第4块的话呢，就是这些营养界的。营养界的，打个比方，像营养界就是食疗法。食疗，对了，食疗，然后包括这些维他命啊、矿物质啊、草药啊，这些都是自然疗法。哇，它的这个范畴蛮大的哦。很大，对，就是自然疗法的话呢，就是用世界大自然能够提供给我们人类来拿回我们健康的一种方式的。是什么因素呢，促使周医师你会投入自然疗法的这个行业？一直以来，从小时候我能够回忆起来的话，我都是会对医学被吸引到的，而且呢是在自然那一方面，无论是中医也好、马来医也好，或者是西方的自然也好，比较有兴趣的。就是小时候的话呢，我的母亲有发觉到，每次他们买报纸，比如说 The Star、Remain 的那个有一个 Health 的 section 的，每个礼拜天，我都是会抽出那一份，然后花半个小时、1个小时来读。要不然的话呢，就是 Reader's Digest， 我也是很喜欢，有个 Health section 的，就这2个的。我特别有印象深刻，一直以来都读到现在的。这个算是从小开始就有这方面的兴趣。是的，是的。那你觉得你个人在这个行业又有什么样的一些愿景呢？我从医已经有8年了，见过过浅的一个东西。那么你看，医生、医师，很多人不明白的话呢，每当我们见一个病人时候的话，其实他们痛苦，我们都是在收在心里面，我们是在累积的，因为我们要去跟他们有一个共鸣嘛，他们才能够去改变他们的饮食或者是生活习惯。发现到了一点，我这样子1对1来解决问题的话呢，真的是太慢了。那么又刚好我在这个时代，这个自媒体的时代，什么5G 啊、IR 4.0的话呢，就能够搭上这个风波，然后用教育的方式把这个正确的知识推广出去。不管是在脸书啦，在 TikTok 啦，各方面你都有进行一连串的这个教育课程，可是以 live 的方式来进行的。因为疫情的方面也是启发了我这一点，要不然我可能还在一个舒服的圈子里面，坐在 office 每天等病人上来。哦，所以现在是踏出那个舒适圈。对，踏出舒适圈，因为是一个很大的挑战。自然疗法也都算是一个大势所趋了。其实你有没有看到它在现今这个时代有什么样的一些优势呢？它的优势的话呢，就是自然疗法它不需要高科技。它不是很贵的东西，你不用去到医院，你都能够去做的一个东西。就比如说呢，我们讲冥想，冥想是一种自然疗法。冥想就是做的那个 meditation。做的 meditation 是的。你讲我们亚洲东南亚算很慢了，在美国那边呢，他们就很发达了。他们很多的那些线上的课程，老师啊、导师啊，都是用 Zoom 啊来去教他们的学生的。健身也好啊，或者是饮食法、烹饪法。你看这些呢，都是我们的每天的生活跟饮食方式，来我们去实行它，来得到我们想要的健康。一个趋势的话呢，就是这个5G 或者是 IR 4.0，一个人可以传达去几百千、几百万个人。哦，比起以前呢，我们是一个课堂50、100，太慢了。对，所以这样子来说，其实也算是在推广方面是占了很大的优势。好大的优势，好大的优势。那你可以预见到，在未来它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变化呢？最大的变化的话呢，就是一个东西叫做专业化。如果我们去看整个的市场啦，自然疗法师专业人士的世界里面被看低。比如说，我一个医生跟一个中医师，人家会以为医生的身份职位好像比较 up 一点的，比起一个中医师吧，其实不对的。
他们是平等的。那是因为医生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设备，大大的医院啊，高科技啊，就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自然疗法界里面的医师们呢，需要把自己专业化起来，把自己体验出来。可是我们都知道，自然疗法是希望说帮助这个病患呢，去解决他们一些慢性健康的障碍。你有没有想过说，在专业化的同时，会把它这个专业平民化呢？是的，这个是最大的重点了的咯，就是一定要练习丢在一个大众的平民，然后跟他们有很多的沟通，去 understand， 去了解他们的他们的语言。他们语言，然后就用他们的语言来去传播这些科普的知识出来，是蛮挑战一下的。哦，那它的挑战是在哪里？你觉得最大的挑战是什么？挑战呢，就是要把一个复杂的病去解释给一个人，比如说癌症哪里来，对，一个复杂的东西，比如说心脏病哪里来。在这么多的这个案例当中，有哪一个是让你留下特别深刻印象的呢？特别深刻的印象的话呢，我就不想要提起成功案例了。那么我还记得我在四五那边有挑着一个女孩子，她的这个甲状腺的自身免疫，因为自身免疫这个病在西方医学呢是不能够治疗的，不能够断根的一个东西，叫做 incurable。他们只能够用类固醇去把它压制下来。也不太好嘛。不是他们的错，因为他们只有这个的方式罢了。那么这个女孩子在接受我的资料的时候的话呢，都在有很好的这个回转，它那个自身免疫的那个指数在跌，就代表说有效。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的家里面，可能亲戚啊、父母不明白，他们就邀请了他的家庭医生上来我的诊所 ，OK， 面对面跟我去挑战我，就是说他讲你是谁，你凭什么说这个东西可以调好，等等之类。那么到最后的话呢，就是很可惜，那个小女孩就没有再跟我继续了。结果后来你有没有就是跟进她的一些？我所听说的话呢，她现在生活的品质不太好，因为你长期服用了内固醇，你会有很多带来的副作用，你的肾啊、你的肝啊等等之类，所以这个是一个我最遗憾的一个 case 吧。那你如何透过这个 case， 对你个人来说，你有没有一方面的一些启发？对你的在这一行业投身这个自然疗法来说？对于我自己的知识是没有任何的这个疑问、挫折、疑问，而是让我去知道，我要对人民对我比较有这个信心，就是要把我自己提高起来，进修啊，然后搞这个可能 personal branding 一点啊，让人家多一点看到我。更重要一点是让人家去相信自然疗法的成功或者奥妙在哪里啊？不单是公众人物吧，专业人士也是，他们要看得到。那身为这个在这个自然医疗法方面，你算是掷地有声的一个名字了。那你身为这一方面的商界新领袖，你认为最大的挑战是什么？还是属于这个专业化的一个东西让我突然回忆起了一个东西。我的抗衰老这个医学从美国那边我用了5年的时间去读。那么前几年在马来西亚有一个工会，他们也是办了这个抗衰老的课程，2个礼拜。那个人就合格了，变成了抗衰老的医师。对了，2个礼拜，我讲哇哦，你们把那个水准还更离谱的。我们说学针灸嘛，针灸都是要3-4年的时间的。一些学院的话呢，1个礼拜，让你学会针灸，然后自己能够开店来去帮人家做这个服务，大错特错了，这个东西人命啊！所以第一个东西的话就是叫做专业化，我们必须要跟着国家教育的水准。某种的这个教育的话呢，必须要有多少的那个内容，课程内容，不能够 shortcut 除了这些挑战，那你如何去克服这个挑战？除了是把它专业化之外，你如何要去克服这些可能会继续会有更多的挑战吗？必须要 educate 大众化的人物了的咯，就是要以更大的推广，就是教育人民如何去寻找正统教育出来的一个东西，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就是能够去可能招号这些的医师，因为我是觉得啦，他们可能有心要去帮人，但是可能他们又进不了正统的大学，所以他们就找了这些 shortcut， 那也没关系啊，我们就创造了一个这个教育平台来去把这些非正式的变正式。是，所以除了在行业方面是专业化，其实我觉得要对所有的大众来说，也要把它普及化，让大家去接受，更为接受。虽然自然疗法听起来好像很厉害，但我们不能够
否认或否定现代医学。现代医学的话，它的那个 emergency medicine 就是开刀啊，紧急的时候的话是非常需要的。只是说我们讲的是，我是比较专注在慢性病，对，心脏病、糖尿病、高血压。所以如果有一个方式可以把这个病情逆转，找回来健康，而不用长期服药的话呢，为何不用呢？好，那周医师，你有提到说这个慢性健康的障碍，那如果以自然疗法是如何去解决这些慢性健康障碍的呢？自然疗法的话呢，我的专业是抗衰老，还有这个代谢医学嘛，可能这个就代谢医学听起来比较代谢医学，对，代谢。我用抗老吧。抗老的意思代表说，把人的身体从老年变回年轻嘛，所以就是要把这些病情逆转回来。我们打个比如，糖尿病好不好？糖尿病为什么会发生糖尿病？可能我们会听到一个东西，因为是年龄。OK， 在我的医学里面的话啦，年龄永远不是一个原因，为什么我们会得到病情？永远说我们排除年龄先。糖尿病是因为我们的胰脏 ，OK， 它坏了。导出不了那个胰岛素，对的。那么为什么会坏了？因为我们可能摄入太多的淀粉、糖分类的东西。第一，或者呢，在生活方面高大的压力、睡眠不足，这个就是那个根的。所以很简单，如果一个糖尿病来见我的话呢，我跟他说：你50，我50 ，OK？ 你的50的话呢，就是第一，你要 stop 你的 input 了，你的饮食一定要 stop 了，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你的 lifestyle 一定要调整。当你调整这个东西的话呢，糖尿病不会逆转的哦，不够的，它只是会停止恶化 ，stop。那么要把它逆转回来的话呢，你就需要用就是精准的营养了，就比如说一些保健品和补助品进去身体，把那个胰脏的那个细胞修复回来，叫做 regenerative。regenerative。就把它重生起来，重生。这样子，我把它重生 ，OK， 它又 stop 了的话，它的糖尿病不见了，它就变回一个健康的身体，我还回给你。那么到那时候的话呢，你要怎样照顾你身体，你就要懂得咯。你不能够以为我回去了健康，我就乱吃乱喝，那你的病又再回来了。以这种方式来去根治对，所谓的慢性健康，跟高血压一模一样的。高血压因为血管硬化嘛，那我可以软化血管的，血管阻塞，我可以把那个阻塞刮掉啊。一模一样的东西，但提前是那个人一定要 stop input 先，你不要再加重了。我调10步，你又跑回12步，我们就负2步了，不行，这样子一定要配合。所以我都是跟我的病人说，要达到100%是2方面的，50-50，对，50-50。以一个自然医疗专业医师的角度呢，来告诉我们的观众就是你如何才能够活出健康的人生呢？跟我们的观众说一说。活出健康人生的话呢，是一种心态来的。就是现在过了这个疫情里面的话呢，一个字会跑成很红趋势，叫做 wellness。你可能有听说过 wellness， 但是 wellness 在华语没有一个很明确的定位翻译词。你讲养生也不太是，健康也不太是，因为 wellness 它是包含了好多东西，比如说我们的 physical wellness 身体健康，身心灵 mental health、emotional。我们的这个social wellness、environmental wellness、financial wellness，就是好多一个东西。所以你可以看 wellness 这个字的话呢，其实是我们每个人真的不单是身体无病痛，然后身体要坚强，我们身心灵情绪要稳定，我们人与人的关系要好，我们的经济那边要好，我们的社会也是要有良好的关系，我们跟大自然、跟地球也是要有良好的关系。wellness 养生的话呢，它不是一个终极目标。它不是一个 end goal， 而是它一种心态来去每一天生活，活出我们自己最棒的自己啊！希望呢，每一位观众每一位人士呢，都能够活出属于自己的一个健康人生，取得自己的一个圆满的生活。是。好，在这里非常谢谢 Jonathan 周医师今天接受我们的访问，谢谢。好，谢谢建峰。随着生活水平的提高，人们越来越关注自己的健康。自然疗法是大势所趋 ，Jonathan 有远见，他知道人类终将返归自然，运用自然的力量来维护自己的健康。